曾经听别人说，25岁是人生的分水岭，必须像个大人，该懂事了，该成熟了。不知不觉也来到了25岁。以前生日总会许下很多愿望，现在觉得活在当下，过好每一天就够了。不管如何，我都会继续朝着目标往前行。祝我25岁生日快乐！